了，炒甜米，这里的料包很方便。妈妈刘海我剪的，好不好看呢？萝卜干有没有？窗窗里面好像有，窗窗里面有，吃一口。好香啊！窗窗里面，进主页窗窗搜“萝卜干”3个字。洗发水有洗发水，然后今天有活动。妈妈不是生了好几个孩子吗？呐，对呀，是的，没错啊。我今天想偷一下懒。我们来吃个甘蔗，妈妈。萝卜干呢？萝卜干，那有啊，甘蔗。这个甘蔗修的好。萝卜干过期了，我没有样品，只有萝卜条。我这里萝卜条，然后过期了。小萝卜有，小萝卜。有小萝卜，白颜色的。小萝卜好吃，小萝卜比萝卜干好吃。你找一下。啊？找一下。每一场直播就是所有人开播哈，抖音都会给你们推一波流量，知道吗？小萝卜都会给你推一波流量的。但是它的流量有泛的，也有好的，就是有人喜欢看你吃东西，有人喜欢看扭屁股、扭腰、唱歌的，对不对？不一定，不稳定。所以说，你就慢慢的去喜欢你的人，自然就会喜欢你；不喜欢你的人，刷到之后看了之后走了。我鱼吃完了，我吃的很快吗？我是22条鱼吧，今天好像。炒的是1号链接，宝宝，1号链接。越喝越油，你不是整点这个吗？拿出来。哦，你要吃吗？我不吃，难道我要下播吗？那个玉米拿出来呀！哎呀，喝的椰子水是不是？我妈明天要走，所以她今天很开心，掩饰不住的开心。要回老家玩呢，开心呢。不知道，未知。搞碗酸奶吧，这个就过了吧，也卖不动，过了吧，妈妈。以后就不骑它，以后之后再骑吧。如果有人在看的话，让我再骑。以后不骑它了，这么好骑就卖不动，骑了贵了，伤心了，算了，不卖了。搞碗酸奶。好烫！妈妈回老家，谁来帮我？没人帮我。哎呦喂，救命呐！我的肠飞走了。哎呦，肠。这个河粉是自己炒的吗？对，1号链接的河粉啊，1号链接的，自己炒的。调料包都是自带的，你们也可以回去尝一下啊。包住，我生活很枯燥，超级枯燥。